请谷歌。各位金头赏的新朋友们，好朋友们，大家下午好。大家累吗？听了一整个下午了，还好是吧？我们按照往例，希望今天带给大家精彩的内容。2020是一个非常不一样的一年，有疫情，有很多国际、政治、经济上的变化。作为我本人啊，我也面临的很大的挑战。你知道，作为一个职场女性，在家上班，在家带小孩，是一个多么不容易的事情。但我非常感激的是，在今年我们有机会推出谷歌出海会客厅，跟来自行业里面很多的意见领袖 CEO 们来聊聊，那他们在疫情的当下怎么反应，怎么面对个人的挑战，怎么帮助公司走出一个新的蓝海。今天非常开心可以在金头赏的专场啊，我们特别带来一个谷歌出海会客厅的特别版。我们邀请到了这个媒体集团，我们邀请到了在中国这个品牌出海的代表，我们也邀请了大家非常喜欢的网红李子柒，他背后的 MCN 的公司的老板来到现场，来跟我们谈谈面对这些新的局势，面对这些新的变化，我们应该怎么看待。所以让我们欢迎第一位嘉宾，我们来看一段简短的视频。To get a view of the world, you need a wider perspective, a broader context of events shaping our lives. The Economist asks questions of its readers. It's more than a newspaper. It's a multi-channel platform that delivers insight and analysis. Sometimes controversial, always thought-provoking. There is no stereotypical Economist reader, but they do share characteristics. Highly intelligent, highly skilled, highly motivated, elite, but never elitist.We can help you reach our audience. It could be an advertising platform. We are in print and digital. It's thought leadership. It's a world of sponsorship, events and experiences. It's intelligent content fueling your campaign. There are many ways to talk to an Economist reader. Start by talking to us, the Economist Group.我们的第一位嘉宾是来自于经济学人集团大中华区的副总裁 Brian。 Brian， 谢谢你来到现场。你好 Annabelle， 我们又见面了。好，又见面了。他是我这个对谷歌出海会客厅的嘉宾之一。既然要谈到出海，既然要谈到全球化，就要有全球化的全局观。那这里面当然代表肯定是经济学人，所以我想先请 Brian 简单的介绍一下经济学人集团在中国的这个重点，以及从经济学人的角度你怎么看最新的国际局势，尤其昨天我们才说我们的 GDP 转负为正，你怎么看这件事情？谢谢我简单给大家介绍一下经济学人集团。那可能大家都知道经济学人这本杂志，我们是一个媒体，但实际上来讲的话，从大的这个集团的角度来讲的话呢，我们不只有经济学人这本杂志，我们还有蛮生国际的这个经济学人智库我们主要是做宏观分析以及一些大的战略决策的。另外的话呢，我们还有经济学人企业家网络，我们会汇聚全球的 CEO 在一起，给他们有一个交流的空间另外的话，我们还有经济学人的电影频道等等等等。那说到杂志的话呢，实际上我们已经是有177年的历史了，有可能是这个世界上现存为止最古老的一家媒体之一。那可能学过英语的人都知道，经济学人文笔上乘我们具有很大的洞察性。但我更想说的是，在当下这个纷繁复杂的世界局势下，我们更需要有一些理智的声音，能够帮我们拨云见日，去看到一些未来的一些洞察。所以我觉得我们的这个使命的话呢，就是能够让那些对世界充满好奇的人能够看到更理智的声音。对，那您是觉得这个理智的声音现在怎么看国际情势呢？其实怎么说呢我们的智库实际上在4年前预测过美国的大选。当时我们的智库是每3个月会预测一次美国的大选结果，当时的大选我们认为一定是希拉里会赢。
然后很多人也相信我们智库的这个判断，结果最后是 Trump。但是大家都知道，其实有时候的话呢，黑天鹅事件它是会发生的啊，包括这一次，实际上我们最新在九月份的预测是拜登会赢，但最终的结果是什么我们不知道。那我为什么要提这个点呢？我想说的是，其实今天这个世界是一个不确定性发生很频繁的一个世界，所以这就带来是说我们如何去看未来的一个趋势。一方面我们会有一些蛛丝马迹，一些历史的一些数据啊，或者我们一些建模的分析的一些模型可以帮我们去做一些判断，但同时的话呢，疫情的叠加、中美关系的叠加等等这些东西在一起的话，实际上现在是这个世界其实是一个，我们可以讲是一个无序的伤的世界，啊，可以这么说，那如果在这样的一个不确定，你刚刚讲了几个关键词，它既然是不确定，它也很难预测，它有很多的突发性。那您觉得中国的企业在这样的一个环境里面有什么样的优势，或者是说它应该要准备心理准备好迎接什么样的挑战呢？没错，那我们今天其实要谈出海，要谈中国企业在海外的一些布局。那我觉得在这样的一个不确定的情况下的话呢，我觉得最重要的一点我们还是要把握一个大局。根据我们的这个分析的话呢，过去九个月那中国对于一带一路沿线国家的投资增长了29.7%，但中国对于全世界的投资下降了0.9%。那这一个一高一低的这个趋势呢，就让我们看到是说，实际上我们接下来重点可以关注的一个国家的这个布局依然是一带一路沿线的国家，这是第一个。那么第二个呢，我想说一下两东啊，什么是两东呢？我觉得一个就是东南亚，另外一个的话呢就是中东欧地区。因为在中美这个贸易冲突下，以及这个中美的不确定下，那这个未来美国的盟友的这种冲突一定是不可避免的，比如说像日本，比如说像澳大利亚。那在这种情况下的话呢，我们还是建议大家去关注一些地缘政治相对对中国比较友好的一些出海的一些区域。那么第三个的话呢，就是我们从行业来看，大家都也看到了，在疫情的这个发生的这个情况下，实际上IT 啊，包括信息产业、服务业啊，然后医疗啊、冷链啊这样的一些行业得到了一些快速的一个发展。那根据一项调查发现是说，全球的这个在线购物的这个比例大概是从9%左右啊，上升到了29%左右，所以这是一个非常大的一个提升。那这里边的话呢，其实就给我们很多的一些想象空间。谢谢 Bear 啊，你提到的是一个行业啊，就从行业来看有什么机会点，你也提到从区域角度有什么新的这个可能性。那至于做法上你有什么建议？因为上次在跟你的访谈里面，我非常印象深刻，你给大家词啊，这叫全球要有地球村的视野，也要有村民视角，你可以跟大家说说你的这个观点吗？好，在上次跟那个 Annabelle 我们的谈话当中，我提到了两个概念，一个叫外太空视角，一个叫村民视角。这个怎么去解释呢？是因为其实过去我们在一个比较粗放性的出海的过程当中，我们只要把广告设置好，素材设置好，实际上我们跑了量，我们就能看到一个 ROI。但实际上我们发现是说，其实在当下的话呢，其实出海需要我们更多的一些精细化。特别是过去我们很少去考虑地缘政治，考虑公关，考虑品牌，考虑当地人对你的一个感受，所以我们有很强的这个投放者，有很强的产品经理，但实际上我们其实恰恰是最少关注了什么？最少关注了用我们的产品的那个人，我们没有从人的角度出发。所以这个外太空视角讲的是什么？就是说我们在做一款产品的时候，或者是我们在做出海的时候，我希望我们的出海者或中国企业可以抽离开你作为一个中国企业本身的这个身份啊，你可以把这个地球看成一个从外太空的角度啊来看，地球村所有的人他最核心的需求是什么啊，不要把自己一定要贴上一个所谓的一个标签。那这样的话呢，能够让我们有更国际化的视野，同时的话呢，我们输出的东西也更容易被更多的人去接受。那么村民的视角指的是什么？就是从外太空我们可能要直接回到，我随便说啊，比如说爪哇岛上一个渔村里，那可能有一个妇女她刷到了你的产品，
那我们想说，那为什么这个人他不仅想买你的产品，他喜欢你的产品，他会爱上你的产品，他甚至会成为你的一个粉丝的一个推广者。这个就是我们讲要讲的，就是你要以当地人的身份去融入他，你甚至可以去融入这个社区，你自己要自建社区。那如果说我们既有了外滩公众视角，又有了村民视角的话，我相信我们在当下的这个非常纷繁复杂的这个国际地缘政治的这个环境下的话，我们应该会稍微省一点力吧。嗯，非常谢谢 Brian， 就是所谓的外太空视角跟村民视角。我也给大家一个英文词，叫做 global， 就是 global 加 local， 叫 global， 希望大家能够记住。那最后，如果我们用三个关键词来概括你对未来十二个月的展望，你会用哪三个关键词跟各位分享？其实我会脑子里边有很多的词浮现。那如果用三个词来概括的话呢，我觉得第一个词的话呢，应该是重启。重启。我相信世界的经济终将会重启，我相信这个 global travel， 就是国际旅行，终究会重启。啊，我相信人与人之间的沟通也会重启。那么第二个词让我想到的话呢，依然还是去全球化。去全球化。去全球化啊。是的。那大家都努力了这么多年，我们都在为全球化不停地在往前在跑，而且我们今天在座的各位，其实大家都得益于中国，其实是全球化应该是在这个体系下我们非常大的一个受益者。但因为现在整个国际局势的一个情况的话呢，去全球化是一个不可避免的一个情况，包括供应链的去全球化，那么包括大家有人所谓的贸易去全球化和科技去全球化。但这里边我又要提到的一点是说，实际上去全球化从某种程度上它正在真实的发生，但是呢又因为我们中国实际上在产业链上，然后在贸易科技上拥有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中转和一个 hub 的一个作用，所以这件事情的话呢归根到底大家可能会问一个问题，是不是最后会发生去中国化。我觉得这件事情呢不排除在某些领域会发生，比如说科技，大家今天可能看到新闻了，诺基亚在状告联想，然后同时的话呢，瑞典的话呢，也可能要把这个华为还是中兴我忘了要 ban 掉，那这是真实发生的一些事情啊，对。谢谢 Brian 啊，就是非常非常贴心的两个词，一个是重启，一个是去全球化。大家如果有不同的意见，欢迎在直播间里面来问问题。再次感谢 Brian 带来精彩的分享。如果大家想关注更多我跟 Brian 的对话，请关注我们的出海会客厅。谢谢 Brian。谢谢 Annabelle， 谢谢大家，谢谢。那在我们听完 Brian 的说法之后。